我说你躲在哪儿呢？原来自己在这喝闷酒呢。我陪你喝。生闷气呢？生什么气啊？哎，那个姑娘挺漂亮的。你仔细听清楚了，你可以逃避我、拒绝我，可你没有权利亵渎别人的尊严，更没有权利干涉别人的选择。从雪原山到太渊，到天泉，再到这儿，我一路追你而来，我的心思你不明白吗？你分明是愿意的，不是吗？那你为何要拿刀子一刀一刀的刺，一寸一寸的划？难道就因为我是天泉的太子？天泉太子怎么了？天泉太子了不起啊！我跟着你，管你是谁。那是为什么？我需要一个原因。酒没了，我去拿酒。你说，你到底在怕什么？你到底在怕什么？因为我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天都是借来的，借来的，你懂不懂？借来的。你们以为你们不收我就不？
上月家。永远伴随我身侧，跨越时间和生死，直到末日之中。能跟喜欢的人在一起，死又何惧？花常在，人常在，一生知己，永不相负。